大家好，我是苗哥。假如说这个我们车子你的这个年限久了之后，很多这个橡胶件它都会老化，尤其是车窗这个地方大家看到我这个车子呢，由于年代比较久了，这个橡胶呢都已经失去光泽了，尤其是这个内面这个地方加上这个车窗这个地方经常你看现在这个有很多脏东西是吧，会比较脏一点，所以呢，我们这个车窗在升建的时候，有时候感觉到这个很慢，就是感觉。它已经很用力了，但是呢，它有时候感觉就是上下由于这个地方摩擦力太大，不那么顺滑，所以呢，这个车窗用起来就没那么顺畅。今天呢，苗哥就给大家这个讲一下我们这个车窗的这个自行去清洁和养护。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车窗这个胶条来掰开看一下大家看到像我这个车年代比较久了，就更加明显一点，有很多脏东西全部都粘在这个内面毛胶上面。大家看到我用手轻轻一弄，你看就能弄下来，全是一些这个脏东西，有时候可能还会有一些沙子什么的。所以呢，我们在清洁之前，首先是要把这一层这个脏东西把它清理干净，清理干净之后，然后再给它喷上一些这个保护剂。我们清理车窗导轨周边的这个脏东西呢，建议大家可以用一个这个塑料刮板或者这个塑料起子会比较好点，然后把这个塑料刮板跟塑料起子用这个毛巾包起来，包起来之后从旁边来回的清理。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很干净的毛巾，然后进去清理一下就变得很脏了。好，我们看到通过这种方式呢，我们先把压条上面的脏东西先把它清理干净。这些脏东西如果有沙子的话甚至会对玻璃造成磨损。好，我们看到把这个导条上面的这个脏东西把它全部清理干净这个抹布已经脏得不行了。除了下面这个压条这里的脏东西清理之外，然后注意旁边的这个导路条这个地方的脏东西也要清理一下。好，我们用这种方式就可以把整个这些脏东西把它清理干净。清理完之后呢，我们再往上面摇这个窗户，大家看到同样的，虽然清理了一下，但是呢，由于这个橡胶比较老了，特别干涩了，所以呢，玻璃走上来的时候不是特别顺畅，而且呢，声音也还是比较大的。好的，我们再看，是不是？现在呢，这个只是第一遍初步清理了一下，然后把这个抹布重新洗一下。大家看到这个抹布已经很脏了，洗一下之后，我再清理第二遍。清理完第二遍之后呢，然后我等它这个稍微这个地方干一下之后我再上一些这个保护剂。好，我把抹布先洗一下，洗一下之后呢，这个再清理第二遍。好，我们在第二遍清理，清理完之后稍微等它一下，等它这个干一下，再来给它喷这个保护剂。清理完之后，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这个脏东西基本上就没有了，而且再用手摸一下，我的手上基本上就还是很干净了，是吧？然后呢，我们现在就给它这个上一层保护剂。我这次用的是固特威的电动车窗润滑剂，一个是润滑这个胶条，二一个呢这个是保护胶条，就是延缓它老化，让它更有光泽。这个施工起来很简单只要把这个喷嘴摇起来，摇起来之后对着导条里面。好了，我现在呢把下面的这个压条跟上面整个这个导条全部都喷了一个这种润滑剂。好了，我现在这个有了第一遍之后，我的第二遍再看它的升的速度。好的，可以看到这个声音确实这个还是小了，而且速度也更快一点了。但是呢，我们用完这个润滑剂之后呢，它会有一个小小的一个缺陷因为这个润滑剂呢还是油性的，所以在玻璃表面有时候如果玻璃擦到的地方会有一点点的这个油性物质，所以用完之后，如果说出现了这种油性物质的话，大家可以用这个抹布或者餐巾纸把它稍微抹一下就干净了。后续呢用一用这个就不会有这么多油性物质了像我们车子上有很多这种这个橡胶部件呢，由于这个在外面这个尤其是太阳晒，它容易老化，容易变硬，再加上像车窗这种压条里面如果有很多这种脏东西进去了的话，会导致这个玻璃确实运行不畅。所以你要是勤快点的话，建议大家这个每年可以把这个地方把它清理一下，清理一下之后呢，然后这个喷一点这种保护剂和润滑剂，这样的话呢，可以这个延缓橡胶的老化。在用车的时候呢，尤其是这个玻璃在升建的时候，它会这个显得更顺畅，不至于说出现卡顿的情况。好了，以上呢就是苗哥给大家这个演示的我们日常的这个车窗这个养护技巧，包括车上很多这个橡胶件都可以这么养护。好了，如果大家觉得苗哥讲的还实在，对你有帮助，给苗哥点个赞，给个关注，好吧？谢谢大家。